盒子挺好看的。哦。这就是我送你的定情物。居然懂得要送定情物给我，天哪，天要下红雨了。虽然这个颜色如此，但还好我是三界最美的小青鸟。闭上眼。关系呢，只要是你送的我都喜欢。谢谢你，我要去帮陈月准备婚礼了。亲上都，你们继续，你们继续。对，继续，继续，继续。我们马上回去。回去，马上回去。哇，原来龙王早就准备好了，这件喜服还真是精致华美呢。一层又一层的，真是极美。已经准备了百年。刘颖，就是我，我就是刘颖，对吗？我猜你更喜欢现在的喜服。还是穿这样最好看。指尖的讯息是多么一颗泪滴，有忘川的涟漪，随我心是否只会不忘记你。恍若所有思绪练习或是悲戚，都只为了你。多谢诸位，我们在人间看着你们上百年，今日龙王总算大喜，我们送上这块三生石，表表祝贺。三生石？你们把月老的三生石敲下一块？胡说，我们哪敢！哎呀，你们不知这东西现在可流行了，采三生石四周之灵力，再融了万年忘川冰，混入陶土。烧制成三生石形状的小三生石，
夫妻二人将名字写上，可讨个缘定三生、永世不忘的吉利。还能这样？你们现在可真会玩。这贺礼好极了，多谢了。两个一人一个，你拿着有龙王名字的，龙王拿着有你名字的，你拥有他，他拥有你。该喝交杯酒了，喝完交杯酒就可以送入洞房了。且慢，龙王，我要提醒你，你的大喜之日应是在未来，而非现在。他，只是天地孕育的元神，不入人间历练，你以为他又能存在多久？他若再到凡间一趟，修习术法，在你协助之下，以人身飞升成仙，到时，便可与你光明正大，永世不离。龙王，命格星君所言没错。我不想。来，你靠近点，看得仔细。过来。小儿，你的元神这么特殊，吃了一定功力大增啊。